见此佛像，保佑全家平安喜乐，人心财旺。歌却不忘阿影人，过河不忘搭桥人，树高万丈不忘根，人若辉煌莫忘恩。做人要有良心，生不忘本，死不愧人，做事要有信心，永不放弃，永不言败。交友要有诚心，将心比心，用心换心。每天做好这八件事，您的福气就越来越大。一、善良，世界会越来越近。二、谦让，度量会越来越宽。三、欣赏，人际会越来越广。四、包容，生活会越来越美。五、理解，知己会越来越多。六、适应，处境会越来越顺。七、微笑，气质会越来越好。八、感恩，运气会越来越好。慈悲的信念是福德的大海，感恩的情怀是和谐的甘露，包容的心量是智慧的源泉，欢乐的微笑是幸福的阳光。祝你欢喜自在，吉祥如意。道，生于平和安静。德，生于谦和大度。慈，生于博爱真诚。福，生于感恩包容。喜，生于健康成就。愿道德慈悲福喜及你一身，祝你平安健康快乐一生一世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